慌了，男子连警察也敢打，被压制在地。太太跟儿子赶到，急得放声大哭。走开！那个警察抓死你！刚刚要袭警，警察就直接把他铐起来，等他打警察。刚第一个警察被他打到。三日深夜11点多，25岁的男子与同事聚餐，喝了酒，前往六合公园南侧休息时，疑似与正信民众碰撞起口角，进而动手打人。各位大哥，你哪里怕？哦，你刚刚在拍什么？你在啊？听着偷看啦，听着兵娘啦。为什么跟你拍？我唔知啊，我在底下看手机，还在通过啊，在。你脑惊雷啊！快起来！快点起来！你脑，你一二三，起来！你刚才用拍什么？喝懵了打人还袭警，要被带回警局。他酒气未退，还哭了起来。太太带着年幼的儿子前来关心，急得不得了。饮酒过量而前往该公园南侧休息，为走路时不慎与另一名正信民众碰撞，进而引起两人口角冲突。尽管挨打的男子最后不愿追究，但男子当众动粗，仍被依违反涉违法送办。TVBS 新闻张丽玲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